美国南部最近遭到春季暴风雨袭击，从德州到阿拉巴马州一带至少出现17起的龙卷风，过境之处房舍都被夷为平地。目前已经传出有8人死亡，几十人受伤。而这波风暴系统持续朝向美国东北前进，包括纽约、纽泽西还有宾州的交通都受到冲击。 从空中鸟看，大片林地被吹得东倒西歪，房舍被夷为平地，许多人一夜之间无家可归。美国南部的德州到阿拉巴马州一带，周末狂风暴雨肆虐，并且出现至少17起龙卷风，导致各地灾情不断。德州一项印第安原住民的户外活动碰到龙卷风来搅局，传出1死20多伤，还有一对分别为3岁和8岁的兄弟，在汽车内遭到被吹倒的大树压死。路易斯安那州则有一名13岁男童被发现在河中死亡。密西西比州维克斯堡这位车主则是惊险逃过一劫。It started howling and the roof came off. So we're very fortunate. But we've been hit the worst in this area here. We're just blessed to not have any injuries. This strip mall just been wiped out completely. 调查显示，这波龙卷风最高风速达到每小时225公里，除了造成污毁人亡，也摧毁电线杆，导致美国南部6个州约9万户停电。此外，更造成陆空交通大乱。达拉斯沃斯堡国际机场有350个航班被取消，至少有7000人因航班移动被迫滞留机场。而这波风暴系统接着往东北移动，先是在俄亥俄州酿成灾情，东岸的波士顿和纽约等城市也出现交通延误的状况。记者曾慧敏报道。